大家好，这一讲我们来学习钢网架结构施工安装质量的控制和要求。我们将通过以下三个内容来进行学习。第一，钢网架安装的一般要求和规定。第二，不同安装方法的质量控制和要求。第三，网架结构验收的要求。首先，我们来学习下第一个内容，钢网架安装的一般要求和规定。一、钢网架安装一般要求。安装前编制施工组织设计，保证钢结构安装质量，必须认真执行相关技术方案。安装过程所用计量器具，如钢直尺、全站仪、经纬仪、水平仪等，应经计量检验合格，并在检验有效期内使用。钢结构安装前，根据钢结构工程施工质量验收规范，对管球加工的质量进行成品验收，对超出允许偏差的零部件应进行处理。钢结构用高强度螺栓在连接时，应检查检验报告是否齐全，并按规定做紧固轴力或扭矩系数复验。钢结构安装前，应对焊接材料的品种、规格、性能进行检查，各项指标应符合现行国家标准和设计要求。二、钢网架的拼装应符合规定有：一、网架结构应在专门的胎具上进行小拼；二、胎具在使用前必须进行尺寸检验，合格后再拼装；三、焊接球节点网架结构在拼装前应考虑焊接收缩，其收缩量可通过实验确定。四、小拼单元。一、划分小拼单元时，应考虑网架结构的类型及施工方案等条件。小拼单元一般可分为平面行架型和锥体型两种。二、小拼单元应在专门的拼装架上焊接，以确保几何尺寸的准确性。小拼模架有平台型和转动型两种。三、斜放四角锥网架小拼单元的划分，将其划分成平面行架型小拼单元，则该行架缺少上弦，需要加设临时上弦。四、两项正交斜放网架小拼单元划分方案，考虑到总拼时标高控制方便，每行小拼单元的两端均在同一标高上。五、总的拼装顺序应保证网架在总拼过程中具有较少的焊接应力和保证整体尺寸的精度。合理的总拼顺序应该是从中间向两边，或从中间向四周发展。拼装时不应形成封闭圈。六、小拼单元和中拼单元的允许偏差应符合规范规定。七、对建筑结构安全等级为一级，跨度40米及以上的公共建筑钢网架结构，且设计有要求时，应按下列项目进行节点承载力实验。八、钢网架结构总拼完成后及屋面工程完成后，应分别测量其挠度值，且所测的挠度值不应超过相应设计值的 1.15 倍。跨度24米及以下的钢网架结构测量下弦中央一点。跨度24米及以上的钢网架测量下弦中央点及各项下弦跨度的四等分点处各两点。对三项网架应测量每项跨度3个四等分点的挠度。九、钢网架结构安装完成后，其安装的允许偏差应符合规定。钢网架结构现场安装常用的方法有高空散装法、分条或分块安装法、高空滑移法、整体吊装法、整体提升法及整体顶升法。不同安装方法的质量控制和要求不同。一、高空散装法适用于空心球节点、螺栓球节点及螺栓连接的网架，在起重运输较困难地区，也适用于将小拼单元用起重机吊至空中设计位置，在支架上进行拼装的钢结构。在高空拼装时，其顺序应能保证拼装的精度，减少积累误差。悬挑法施工时，应先拼成可承受自重的结构体系，然后逐步扩展。
网架在拼装过程中应随时检查基准轴线位置、标高及垂直偏差，并应及时纠正。搭设拼装支架时，支架上支撑点的位置应设在下弦节点处，支架应验算其承载力和稳定性，以确保安全可靠。支架支柱下应采取措施，防止支座下沉。在拆除支架的过程中，应防止个别支撑点集中受力，宜根据各支撑点的结构自重挠度值，采用分区分阶段按比例下降或用等步下降法来拆除支撑点。分条或分块安装法，将网架分成条状单元或块状单元，在高空连成整体时，网架单元应具有足够刚度，并保证自身的几何不变性，否则应采取临时加固措施。为保证网架顺利拼装，在条与条或块与块合拢处可采用安装螺栓等措施。合拢时可用千斤顶将网架单元顶到设计标高，然后连接。网架单元宜减少中间运输，如需运输时应采取措施防止网架变形。高空滑移法，高空滑移法可采用下列两种方法。上滑移法是利用柱顶之间的混凝土梁安装轨道，下滑移法则是利用地面安装轨道滑移架子的方法。高空滑移法可利用已建结构物作为高空拼装平台，如无建筑物可供利用时，可在滑移开始端设置宽度约大于两个节间的拼装平台，滑轨放置在钢筋混凝土梁顶面的预埋件上，轨面标高应高于或等于网架支座设计标高，滑轨两侧应无障碍，摩擦表面应涂润滑油。当网架跨度较大时，宜在跨中增设滑轨，也可在第一滑移单元加设反梁或下弦杆加预应力锁等。网架滑移可用手扳葫芦穿心式千斤顶，或用液压千斤顶爬行钢轨的方法牵引。根据牵引力大小及网架支座之间的细杆承载力，可采用一点或多点牵引。在滑移和拼装过程中，对网架应进行验算。整体吊装法，网架整体吊装可采用单根或多根把杆起吊，也可采用一台或多台起重机起吊就位。当采用多根把杆方案时，可利用每根把杆两侧的起重机滑轮组中所产生的水平分力不等的原理来推动网架移动或转动进行就位。网架移动距离与网架下降高度之间的关系可用图解法或计算法确定。当采用单根把杆方案时，对巨型网架可通过调整缆风绳使把杆吊着网架进行平移就位，对正多边形或圆形网架可通过旋转把杆使网架转动就位。网架整体吊装时，应保证各吊点起升及下降的同步性，提升高差允许值可取吊点间距离的1/400，且不宜大于100毫米，或通过验算确定。在制定网架就位总拼方案时，应符合下列要求：进行吊装工况模拟验算，网架的任何部位与支撑柱或把杆的近距不应小于100毫米。如支撑柱上设有突出构造，应防止网架在起升过程中被突出物卡住。由于网架错位需要，对个别杆件暂不组装时，应取得设计单位同意。把杆、缆风绳、锁具、地锚、基础及起重滑轮组的穿法等均应进行验算，必要时可进行实验检验。当采用多根把杆吊装时，把杆安装必须垂直，缆风绳的初始拉力值宜取吊装时缆风绳中拉力的60%。当采用单根把杆吊装时，其底座应采用球形方向接头。当采用多根把杆吊装时，在把杆的起重平面内可采用单向脚接头。把杆在最不利荷载组合作用下，其支撑基础对地面的压力不应大于地基允许承载能力。当网架结构本身的承载能力许可时，
可采用在网架上设置滑轮组，将把杆主段拆除的方法。整体提升法，网架的整体提升可通过在结构上安装提升设备的方法来提升网架，也可在进行柱子滑模施工的同时提升网架。提升设备的施工负荷能力应将额定负荷能力乘以折减系数。穿心式液压千斤顶可取 0.5 至 0.6， 其他设备通过实验确定。网架提升时应保证做到同步，相邻两提升点和最高与最低两个点的允许差值应通过验算确定。相邻两个提升点的允许偏差，当采用穿心式液压千斤顶时宜为相邻距离的1/250，且不应大于25毫米，最高点与最低点允许偏差应为50毫米。提升设备的合力点应对准吊点，允许偏移值应为10毫米。整体提升时的支撑柱应进行稳定性验算。整体顶升法，当网架采用整体顶升法时，应尽量利用网架的支撑柱作为顶升时的支撑结构，也可在原支点处或其附近设置临时顶升支架。顶升用的支撑柱或临时支架上的坠板间距应为千斤顶使用行程的整倍数，其标高偏差不得大于5毫米，否则应用铂钢板垫平。顶升千斤顶可采用丝杠千斤顶或液压千斤顶，其使用负荷能力应将额定负荷能力乘以折减系数。丝杠千斤顶取 0.6 至 0.8， 液压千斤顶取 0.4 至 0.6， 各千斤顶的形成和升起速度必须一致，千斤顶及其液压系统必须经过现场检验合格后方可使用。顶升的各千斤顶的允许偏差应符合下列规定：相邻两个顶升用的支撑结构间距的1/1000，且不应大于30毫米。当一个顶升用的支撑结构上有两个或两个以上千斤顶时，取千斤顶间距的1/2，且不应大于10毫米。千斤顶或千斤顶合力的中心应与柱轴线对准，其允许偏移值应为5毫米。千斤顶应保持垂直。顶升前及顶升过程中的网架支座中心对柱基轴线的水平偏移值不得大于柱截面短边尺寸的1/50及柱高的1/500。对顶升用的支撑结构应进行稳定性验算。构件制作安装的精度要高，顶升过程的相关保证措施必须到位，否则出现累积偏差，难以调整到位。最后，我们来学习一下网架验收的要求。网架结构的制作、拼装和安装的每道工序均应进行检查，凡未经检查的不得进行下一工序的施工。安装完成后必须进行交工检查验收。零部件均有产品合格证书和规定的实验报告。交工验收时应检查网架支撑点间的距离偏差和高度偏差，距离偏差容许值应为该两点间距的1/2000，且不应大于30毫米。高度偏差，当跨度小于或等于60米时，不得超过设计标高正负20毫米；当跨度大于60米时，不得超过设计标高正负30毫米。安装完成后，应测量控制点的竖向位移，所测得的竖向位移值应不大于相应荷载作用下设计值的1.15倍。以上是今天介绍的全部内容。通过本次课学习，同学们要知道钢网架安装的一般要求和规定，不同安装方法的质量控制和要求，网架结构验收的要求。希望大家对这节课的内容进行理解性掌握。谢谢大家。